兄弟们，经过了3天3夜的长途跋涉，咱们终于是来到了四川省的泸州市的一个小镇子上面啊。今天中午是非常的热呀，都在车里面来躺着呢。这回咱们也到这个车里面来开着这个空调吧。今天找一个好的露营地，咱们就可以停下来起锅烧油了啊，然后慢慢的可以往西藏的方向出发了。还是有个空调得劲啊，不然这个天气真的是热死掉了。空调开了一会之后扛不住，冻的这个关节有点疼，必须得盖这个被子。现在就是冰火两重天，车里面冻的要死，车外面热的要死，这种感觉真的很奇妙。现在咱们突击检查一下刘哥的3轮小房车里面到底热不热啊？从车里面出来的那一刻就有点后悔了，好晒，好大的阳光呀！我的天了，出汗了啊！就这短短的10多秒。扛不住，赶紧帮这个车门给关了。现在到旁边来看一看，它的这个空调功率有点小，只有300多瓦。哇，这个热量真的好烫，都能煮熟这个鸡蛋了。到它车里面来感受一下吧。你看，这回没有一个人在外面待着，全是在自己车里面窝着。这外面根本没地方待呀。来看一下顺载的，这空调跟刘哥的差不多，也是300多瓦。哇，好烫好烫。然后摸一下这个，哇，它都起皮了，看手肿起来了。然后敲一敲牛哥的车门，估计睡觉呢哦。有时候热到一定程度啊，可想睡觉了。打开门的这一瞬间还是可以待的，就是稍微有一点闷热。它是后面一个空调，加上这边一个风扇，风扇对着这个头吹，还是能扛一下的哦。就是热的啊，这个人很累，总想着睡觉。这回已经4点多钟了，看样这个阳光没办法走，最起码得5点半左右啊。刚好今天在那个山脚下就有一个很大的停车场，所以我们到5点钟左右到附近的这个镇上买一点菜，就可以到这个山脚下露营，自己做饭了。现在是下午的5点半了，阳光还是如此的炎热，空调必须开着，不开扛不住啊。现在出发去白沙场镇购买物资，镇子非常小，购买物资也非常方便。镇子呢就在山的脚下，镇子上的这个黄色面包车是真的非常多啊。然后我们现在停在这个桥上面，旁边就是菜市场，左边是购物广场。站在这个桥上面，好大的风啊，吹起来是真凉快啊。这边说来也奇怪，阳光一晒你受不了，但是在阴凉地呢又有点冷啊。看看咱们昨天刘哥染的这个头发啊，铅笔灰，不明显啊，还行。桥的这边全是摊位，咱们要走到最里面买一点这个排骨啊，或者是买点别的吃一吃。下面还有一个小型的夜市呢啊，可以到这里面来逛一逛。这里面还是挺凉快的。然后左边就是卖肉的地方了，在这边买一点这个排骨回去吃一吃。4斤排骨，半斤肥肉，再买一点土豆就可以了。然后现在顺仔在这边买件衣服啊，他已经没有这个衣服了。这一套衣服还是可以的，哎，行，有精神有精神。这每天睡到下午4点钟之后才开始吃饭，这有时候中午也饿呀。刚好旁边有一个世纪华联超市，我们买点水的同时再买一点这小零食啊。现在给这些东西放回去。超市在负1楼啊，现在咱们走下去，看起来这个规模应该是挺大的哦。搞一个购物车啊，然后到里面来逛一逛。这一块全是零食区啊，搞得好温馨啊，必须得买一点。满满一车全是零食啊。购物结束，一人整了一袋子。下午的6点钟了，依旧是很热很热，车里面不开空调待不住啊，又给它打开了啊。周围全是高山啊，露营地就在左边了，看看，哇，那上面还有一个寺庙嘞。我们在这个山的脚下，然后左边有一个游乐中心，这个地方好大呀，还有一只倒立的兔子啊，哇，
随便停车。看一下这个露营地，好大好大好大呀！现在只能用这个大字来形容啊！我天，风景确实挺美的。哇，看看山崖，旁边就是洗手间。哦，可以啊！哇，可以。我们的刘哥还是个勤快的人啊，在上一个露营地帮这个衣服都给洗出来了。刚好这回阳光好，给它晒一晒。它这个太阳能板上面啊有个洞，哎，挂上去刚刚好。这回是晚上的8点钟，天还没黑呢，阳光已经下去了，准备做一下今天晚上的晚饭了啊。这是放在了冰箱里面，化冻的差不多了啊。现在这个土豆啥的都已经削了一下皮，然后给这个排骨焯个水，我们就准备烧了。给排骨放到锅里面焯一下水啊，这水呢就是在旁边卫生间那边接的，还是挺方便的啊。这煤气罐就是比这瓦气罐好，这回这么大的风啊，它都是很平稳的啊。天黑的已经差不多了，刘哥已经帮他车里面的灯光打开了，照明的效果还是可以啊。加上这一会这微风吹的是真舒服，还能看一看这晚霞。排骨已经焯了一遍的水了，现在在洗啊。这边是肥肉，也是肥五花，然后用这个炒出来之后啊，再烧，那就嘎嘎好吃了。一滴油没放，出了好多了。用这种猪油啊，炒菜的是非常香的。现在可以放这个排骨了，大料啥的都已经放进去了。哇，满满一锅。来点老抽上个色，加入啤酒，炖了49分钟，可以吃饭了。哇，好漂亮啊！往山下跑了一趟，又跑上来之后，发现这个车好像有点问题，后面那一块响的有点厉害，不知道是电机还是夹包那一块坏掉了。你看，倒车的时候就响了。我天！兄弟们，这次花了14300块钱买的这个小房车是真值啊，腿也可以伸直。最主要是上面有空调，再也不用担心天气人热的问题了。而且还有一个好处就是，每次当我们睡醒之后，只需要帮被子掀开，坐到这个前面来，就可以帮这个鞋子换上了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多钟，准备起个床，咱们今天出发到北盘江的河边，找个钓鱼的地方待2天。因为车牌还没有到，等车牌到了之后才可以正式出发。现在从车里面出来了，外面的阳光是真的大，在这车里面吹着空调是舒服一点。昨天也是在这个充电桩充了一晚上，已经充满了。现在咱们把这个电线给收起来，就可以出发了。到这个北盘江的江边只需要走7.1公里，一路全是下坡，咱们帮这个爬坡档挂起来了，稍微开慢一点就行了。车开了2公里不敢开了，停在这个路边，这个后面轮胎咯吱咯吱响。然后刘哥跟我说后面压到个钢珠，看一下就在这，我的天，我天，这东西挺危险啊，还好没陷进去。在这个路上只要遇到问题，第一时间就得下来检查，不然很容易出这个大事。现在就没有那个响声了。从这个山上已经下来了，左边就是北盘江，但是一个露营的地方也没找着。看看那个河吧，好像是有点浑浊呀。哇，好急的这个水，看起来不太干净啊。估计是钓不了鱼啊，不用看了，水太浑浊了。刘哥，那我们现在怎么办呀？回哪呀？到之前那个机场镇那个停车场，那只能在那个地方待个3天左右，应该是5天，5天之后车牌才能发过来，然后等车牌发过来，我们再去别的地方钓鱼了，是吧？没办法啊，今天跑了多少公里？跑了有9公里了，白跑一趟，现在又要掉头回去了啊。刘哥在前面走，我跟着他在后面就行了。刚才是下坡，接下来要一路往上面爬，车的下面咯吱咯吱的响。不会说是咱们第一天爬这个山路就帮这个电机给干坏了吧？那现在也不清楚是什么原因呢，之后开回去的时候再研究一下吧。跟这个厂家沟通了一下，他说是高低速，有可能说装电池的时候没有弄好，拉着了。现在咱们去买个螺丝，然后帮这个板子拆一下，然后再跟这个厂家打个电话再看一看。现在去找个5金店，买了个钳子，买了个扳手，我们现在回去弄一下。现在给后车门打开，板子上面不是固定住了吗？咱们给它松开，松开之后帮所有东西拿出来，然后再折腾一下。板子已经抬出来了，放在那一块了。现在跟厂家打个电话沟通一下，看看怎么弄啊。
厂家说是那个高低速后面那一块，然后刘哥调节了一下，现在在开的这个车试一下，看看有没有刚才那种声音了。声音就是从这一块传出来的，然后发给这个厂家了，厂家让他技术人员来沟通一下啊，然后咱们在这边等一下，现在帮这个空调给它打开了啊，看这是那个控制器啊，还挺大的。跟这个厂家沟通了一下，说是那个变速箱坏了，然后咱们在这地方再待2天，他发一个新的过来，咱们帮这个旧的再给他发过去就行了。然后在这边，第一个是等这个车牌，第二个是这个变速箱的问题啊。现在给这个板子再给装到这个车里面来啊，下面卡了2个这个高的啊，然后后面的螺丝暂时先不固定了啊，等问题都解决之后再固定一下就可以了。现在咱们去找一个小菜场啊，稍微买点菜，晚上刘哥做个拿手的红烧肉啊，这家伙有福了。东西都买回来了，4瓶水，2瓶冰红茶，辣椒、腊肉，然后还有一种猪肉啊，咸的猪肉，这种也是腊肉，买了点蒜之类的啊。买的这块猪毛太多了，用这个火给它燎一下，要不然没办法吃呀。今天都给它烧出来，明天中午还能吃一顿呢。像这种五花肉搞成这个红烧肉是最好吃的了。米饭已经做上了，这会牛哥在这边切这个肉。今天晚上还来一个粉丝，咱们就招待他一下，再炒一个那个鹅蛋啊，那个刘哥买的大鹅蛋哦，那个贵，还没吃过，还没舍得吃啊。今天帮那个硬菜拿出来。这个粉丝也是开车过来了，现在咱们往前走一下，给他领一下这个路啊。这就是我的粉丝的小车了，像是50 mini 啊，比较小，不知道他是睡在车里面还是过来玩的啊。牛哥在这边已经做上这个饭了，闻起来是真香呀。得有个3、4天没有厂里做的饭菜了，我觉得外面做的都没有你做的香。肉已经炒的金黄了，现在来点这个酱油上个色，哇，好漂亮啊，咕嘟咕嘟的，能闻到这个香味了。刘哥的珍藏品鹅蛋啊，放在这个稻草堆里面的，看看这3个大鹅蛋，太漂亮了。打开看看是啥样子的，是糖心的还是白心的啊？只要不是黑心的都没事啊。哇，看看，哦哟。哇，这个蛋好大哦！我天，再来一个，我天，哦哟，好漂亮啊！这个鹅蛋就是比这个鸡蛋大呀。啊，今天用这个辣椒炒一下，看看好不好吃。蛋黄还是很漂亮的啊，金黄金黄的。红烧肉已经做出来了，这味道是真香呀！啊，咱们这刘哥还是有一手的啊。现在炒这个鹅蛋啊，搞点润滑油。这辣椒切的跟这个秋葵一样，哦，好看哦，不愧是大厨啊！辣椒已经炒好了，搞入这个鹅蛋，哇，这个鹅蛋要比这个鸡蛋的颜色更鲜艳一点啊！啊，今天晚上高低得尝2口啊！哇，漂亮漂亮，闻出来这个味道，跟那个鸡蛋是差不多的，没有太大的区别。2个菜也是炒好了，等一下咱们就在这个灯光下面开吃了。米饭已经跳了，看看熟没熟啊？别刚才忘记按了就麻烦了。这米饭也是熟好了啊，各就各位，准备吃饭啊。旁边还有啤酒，再搞点啤酒。这个红烧肉还是很漂亮啊，咱们搞一块尝一尝。太香了。旁边是那个鹅蛋，再整上一口。这鹅蛋吃起来怎么说呢？说不好，呵呵。也还行了啊。这小环境，杠杠的。兄弟们，这新车还没有开2天呢，就已经坏掉了，好像是变速箱那一块有问题。跟这个厂家沟通了一下，是重新给我发一下这个配件。咱们需要在这边再等个3天左右了，刚好再等一下这个车牌。东西到了之后，找个修车店给它修一下之后，然后再接着出发，看看是不是这个问题啊。这一会是下午2点钟了，这边没有什么水，必须得从网上买。然后我昨天从网上买了5箱水也是到了。接下来咱们坐着粉丝的这辆车去拿一下这个水。他买的这个车是吉利的啊，花了5万多，比咱们这个车贵了2倍啊。不过那个车充电也是快，1个小时左右就充好了。现在打开粉丝的这辆车，哇，副驾驶这个空间是真的大呀，坐在这上面，哎呀，舒服啊。
这动力也是强，没有什么噪音。你像咱们那种三轮车那个电机的噪音比较大，这个声音是很小的。它这辆车是双开门的，门弄的大一点，然后水呢只能从后面这一块放进去了，空间还是挺大的。咱们这水也是搬过来了，有了这4箱水，在这边生活几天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了。躺在这个后面还是很舒服的，比我那个开车要享受的多啊。我那辆三轮车就是没有这个靠椅，到时候可以买一个活动的靠椅，开车的时候靠一靠就得劲了。又开到原来的地方了，现在给这后车门打开，就可以帮这个水搬下来做一下这个饭了。刘哥的这个后车门箱里面有昨天买的这个肉呢，咱们今天呢直接就炒一个那个腊肉啊，很肥的那个腊肉，就是这个肉炒起来应该好吃。水放在这个边上是真的多啊。今天刘哥就不做饭了，然后由这个新来的粉丝给我们做一道他家乡的拿手菜啊，然后旁边有一个菜板也有刀之类的，看他操作吧。现在我帮这个米饭给他煮上就可以了。有了那么多的水之后，这做饭也是放心的多。咱倒一点这个水，昨天没吃完，那今天加一点水再煮一下就可以了。今天炒2个菜啊，第一个是娃娃菜，第二个是腊肉炒这个大蒜。这个腊肉有点难切呀，不过这瘦的地方还是挺多的，主要是我们的这个刀啊不太好啊，都给它切出来，要是中午吃不完，晚上再吃一顿。这一会呢也是一天最热的时候啊，还好我们旁边有几棵树，能遮一下这个阴凉。刚好刘哥这个太阳能板打开之后，也算是个遮阳的地方，几个人在这下面也是能吃一吃的。今天下午又比较热，直接搞几瓶啤酒放在刘哥的这冰箱里面给他冰一冰啊，有这冰箱就是得劲啊，要是没有想喝个冰水还喝不了。1斤多的腊肉还有点多啊，然后咱们分一点出来放在这个冰箱里面，下次再炒一炒。我这辆车的空调也是一直在开着，因为它是变频的，不会很耗电，它开一会它会熄一会啊。等吃完饭之后，咱们躺在这个车里面就舒服多了。刚好今天这小孩放假，你看这边还有打这个乒乓球的，哈哈哈！这地方就是机场镇的一个停车场啊，这地方挺好，刚好咱们这车停在拐角这一块。配菜都已经切好了，这回准备做饭了啊！这是咱们的这个陈师傅啊，陈大厨，做一下他们湖南的这个肉炒大蒜。我们这个陈师傅跟我们还是有点不一样的，他是属于这种公司放假出来潇洒2个月啊，感受一下户外烟火的气息啊。今天还是比较热的，你看陈师傅这脸上全是汗。这种的腊肉炒出来的它就是香呀，而且它里面已经腌制了一下，应该是有盐味的啊。2个人做饭，4、5个人看啊。来点生抽，然后来点大蒜，搞进去啊，有点像那个回锅肉的感觉。回锅肉已经出锅了，刚才的腊肉的那个油啊还剩了一点，那不能浪费了。那今天又是2个菜啊，这西兴炉的这个火力它就是猛啊！看看这个娃娃菜炒得多么漂亮，2个菜全都炒出来了，这个颜色是漂亮啊，金金闪闪的，跟这个大饭店炒出来的是差不多了。我们现在就准备开吃啊，这米饭也好了，在这里面呢，毕竟它就是熟的。哇，已经上气了，可以可以。现在我们就准备开吃了。这个天气啊太热了，还没吃饭呢，身上就一身汗了啊！搞了一点这个米饭，烫的呀。本来想吃点凉的，但是吃凉的可能会拉肚子，因为米饭昨天放在外面放了1天了。这菜呢也是炒好了，我们现在就能开吃了，尝一尝，尝尝这个陈师傅啊，陈大哥炒的这个菜，嚯，好吃，好吃，哇！这个腊肉呢它是咸的啊，
不用放盐，它其实也是可以的。啊，肉质呢比较紧，吃起来紧张张的。然后咱们再整一口这米饭，哇，舒服。哇，因为我也不喜欢喝啤酒，他们俩喝我就不喝了。等会咱们放点水就得了。再尝一尝这个大白菜啊，尝尝这个大白菜。大白菜炒的可以，味道挺香的，带一点这个辣味。舒服。你看这种黄黄的大白菜，吃起来它才香。绝了。太爽了。再来一口这肉，舒服。太爽了。躺在这个车里面吹的这个空调是真舒服啊！现在是晚上的6点多钟了，咱们准备起个床。刘哥跟这个粉丝都已经起来了，这外面开始刮风了，咱们准备做一下今天晚上的晚饭啊！这风刮的是真舒服呀，而且这个天都变了，今天很有可能会下雨啊！它要是下一场雨那就过瘾了啊！好长时间没有在这边下雨了，你看看咱们这个车下面躺的全都是空调水。整的还怪多的哦。今天刘哥也是买了这个鸡翅，咱们今天就烧这个吃啊。上次整了2包，一顿就干完了。这东西红烧一下太香了。这回我就开始煮这个饭，刘哥做这个菜。这水已经泡了1下午了，也差不多了啊。咱们现在也是一天吃上2顿啊，奢侈。以前我都一天干1顿呢，这日子也是变相的越过越好了。还是咱们刘哥会享受啊！给车里面音乐给它打开了，切了3节的这个小腊肠，咱给它放到这个锅里面来啊。一般这种硬的腊肠呢，稍微是有点吃水的啊，水呢咱们再倒一点进去就可以了。饭还没有吃呢，这一会下大雨了，赶紧到这下面来躲一躲啊！我的天了，今天晚上很有可能咱们要各自躲在自己的小房车里面吃饭了。哦哟，不好整呀！还好咱的小房车里面有张桌子，依旧是可以吃饭的，啊，越下越大，我就看出这个天气像是要下雨的样子啊，结果就下了，你看好多燕子在上面飞呢。今天晚上完全是不需要开空调了，应该是最舒服的一天，已经下成这个瓢泼大雨了。今天晚上的生活太艰巨了，外面下着雨呢，你看这刘哥后面滴的全是雨水，给这个鸡舍间焯一下水。云已经飘走了，到这个前面来了，这回雨停的差不多了，外面的灯光也是打开了，应该是可以在外面吃饭了，而且这个天空中还打这个闪电了，哇，好久没有看到了，闪闪发亮啊！鸡翅已经焯过一遍水了，看看这颜色漂亮啊，金光闪闪。锅呢已经擦了一遍，现在整火就准备烧了。来点润滑油浇进去啊！我的天，太漂亮了！放入调料，这个灯光的效果确实好。过几天咱们也从网上买一个，给我车外面也贴一下啊！弄上这个灯之后，用来照明的效果确实棒哦。鸡翅间搞进去，哇，一大锅，我们3个人吃应该是够了。下完雨的这个天空是真好看，有一点发这个紫啊，这种奇观已经很少见了。这要是中午下完雨之后，搞不好还有这个彩虹呢。看看咱们这个地方，安静啊，没什么人了。搞点酱油上个色，这味道一下就飘出来了，好香呀！这鸡翅间它就是好吃。浇一瓶啤酒，舒服。鸡翅间已经烧好了，哎呀，这个味道是真香呀！咱们现在就可以吃饭了。这雨停了是真的好啊！哎呀，也淋不着了。今天晚上的蚊子是真的多呀。那下完雨之后，哎呀，那个顶上面飘的到处都是，我的天，太吓人了。尝一尝这个鸡翅怎么样？你们尝尝，感觉这个口感怎么样？好吃，好吃哈。这个刘哥烧这个还是拉得出手的啊，拉得出手，特色。
我已经百毒不侵了，你知道吧？因为我之前做菜的时候从来都不吸的，什么农药呀、牛粪呀、鸭粪呀、鸡屎啊都一块吃的，所以这个体质要比正常人的要好一点。你现在弄得这么干净了哈，这身体它会越来越好。来整这个大肠，我的天呐，不会太肥了吧？这个，哇，有一点啊，整上一口看看怎么样？哎呦我靠，是不是肥而不腻？好肥，我天，一般人降不住啊。哇，好油啊，这个肠，腻不腻？有力，腻的，能力的啊。腻啊。没有这个鸡翅好吃。那鸡翅没那么你整一整这个肠，你吃一口你就知道了。兄弟们，这样麻烦了，咱这车的变速箱不是坏了吗？厂家重新给咱们发了个配件，昨天也是取到了。结果今天早上去这个镇子上面逛了一下，结果发现只有一家修车店，而且还不会修。现在也不知道怎么搞了，咱们帮小黄车收拾一下。现在还能开，往这个山上转一转，看看有没有其他修车店给这个车修一修啊。变速箱已经放到车的边上来了，咱们现在就出发吧。虽然车的有那种咯吱咯吱的声音，但好歹是能开的啊，咱们可以开到修车店的。希望这个变速箱它能挺得住，能开到这个修车店。这坡度有点陡啊，咱们速度还是放慢一点。只要在它没卡坏之前到这个修车店，问题都好说。这边有一家修车店，咱们下来问一问啊，看看老板会不会修。刚才那个修车店老板说修不了，不行咱们就开到咱们卖车那个地方，让原先的老板给咱们修一下得了。前面就是老板家了，好像人不在家呀。配件已经放到这个地下了，然后老板出去马上就回来了，咱们等一下啊，等一下之后让这老板给咱们配件换上。刚才开车的时候这个前面啊咯吱咯吱的响，不知道是什么问题。到时候让老板用千斤顶给它吊起来，是不是中间卡了个东西哦？刚发来的这个变速箱，老板晃了一下，你晃一下，就有咯吱咯吱的这个响声，不会说新换的这玩意都有问题吧？现在老板用这个千斤顶给它顶起来，然后就准备开始修这个车了。这个牙包还挺难换的，要给轮胎给拆开，好像还要再拆，在里面那一块呢。老板也是一步一步的在弄啊。刚才咱不小心帮这个油给弄出来了一点，等会让老板再加一点。半轴已经拆下来了，现在就是更换这个后面啊，这边的轮胎也是卸下来了啊，两边都给搞出来，然后中间一拆应该就差不多了啊。帮这个电机跟牙包都已经卸下来了，原先的这个牙包已经换下来了，你看上面这个油好脏啊，里面应该是磕坏了。但具体哪里坏呢不清楚啊，只能说是这个寄回去之后，让这个厂家自己再研究了。你看看，淌的这个液体都是很脏的。现在给这个油给它加到这里面来，车已经搞好了，下面已经组装上了。现在咱们开的这辆车往这个山上面转一圈，试一下看看行不行。爬坡档也是挂起来了，这个声音好像还是很大哦，你听。还是有这种爆缸的声音，下坡的时候这声音也不对啊，是这种声音，嘟嘟嘟嘟的这个声音啊，感觉声音怪怪的。老板现在开着我这辆车再试一试啊，确实有那种嘟嘟嘟嘟嘟那种声音。跟这个厂家联系了一下，他跟我说下坡不能刮低速档，奇了怪了，你说下车不能刮低速档，这么陡的坡你怎么开下来呀？难道一直点刹车吗？原先我的车就可以刮这个低速档的啊。厂家说是你先开着，明天他找这个技术人员再问一下，看看是什么情况啊。那咱们现在就慢慢的溜下去吧。咱修车呢，手工费是80，然后那个油不是漏完了吗？又加了一点油，花了20。现在的问题就是，除了这种咯吱咯吱的声音，还有一点是爬坡档它没有了啊，就是挂这个爬坡档的时候下坡的速度非常的快，能冲到35，就相当于没有了。原先只有20这样，然后现在冲的速度太快了，现在只能到这个录音地，然后再
看一看是不是那个爬坡档没有上紧、没有回弹的原因啊，然后再看一看。车现在也是开回来了啊，这花了100块钱，问题也没有解决啊。这个也不知道是修车没修好的原因，还是因为发回来那个配件有问题。现在刘哥坐在这个车里面开车，然后咱们跟着他坐一趟，看一看啊。然后这咕噜咕噜声音还是稍微是有点大的啊，你看有那种突噜突噜的声音。等一下到前方那个下坡的道路啊，爬坡档啊，现在挂了是吧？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这个手机啊，手机能随时看到这个数据。哇，这个速度是非常非常快啊！我冲到20多了，我天，27，好快好快好快，得刹住车。刚才刘哥带着我测试了一下，不挂爬坡档的速度冲的比较快，挂了爬坡档它冲的速度相对来说慢一点，但是它也是会不断的往上越冲越快，所以得带着这个刹车。原先刚买来车的时候它不是这样的，陡坡缓降就降到22迈的速度就不会再冲快了。睡得热香的，外面下大雨了，这个雨声打在这个顶上，稍微还是有点吵的啊。不知道这个空调会不会漏水呢？等明天的时候再看一看吧。它要不漏水的话还挺好的啊，那上面也不会发霉之类的。刚好咱们上次从这个超市里面买了个大果冻，整了2斤，等会咱们就在这个车里面吃个大果冻得了。这次的小房车也比原先的房车大多了，腿伸在这个位置就可以了，而且前面以后还可以作为一个储备的空间，可以放一堆小零食给这一块也不错啊。到时候外面下雨，咱们就可以在小房车面随便吃一点了。这次买这个灯光也蛮喜欢的，可以随时拿下来，再粘在这上面就可以了。看一下车里面这一会的温度，达到了21度啊，这个温度不高不低，就是湿度有点大，达到了67%啊。现在咱们打开这个车门，看一看这个外面吧。我的天呐，外面都成河了啊，地面全都湿都完了。给这车门再给关上。现在咱们帮这个桌子给它搭起来，就可以吃饭了啊。原先的桌子没有丢啊，戒指是放在车里面的。后面这一块还是有点黑的，上面的灯光可以随时调节的，稍微往后面来一点，好像就明亮多了啊。前面的也可以往这边来调，这样就亮堂多了，比刚才要好多了。它就是可以180度的这样调节啊。唯一可惜的就是咱们这个窗帘还没有整，晚上车里面开着灯光，外面的人还是能看到里面的哦。这一块到时候想办法给它解决了。不过目前来说问题也不是很大，因为我们之前整的这个东西啊，还是可以粘在这个上面的。粘在这上面之后，其实外面也是看不到这里面的，而且也挺好看的。我想给它丢了也挺可惜的啊。咱们直接贴在这个上面，一样是可以用的。当初买的多，所以一边整上2个之后，跟我原先的小房车又有点类似了。然后咱们再给右边再整上一个。你看拐角这一块买的全都是这种窗帘布啊。其实窗帘布要买一个大的还挺好的，随时能收起来。你不像买的这种窗帘，你得贴在这个上面，还得随时拉，感觉那样的没有这样的好用啊。这样随时叠随时收就可以了。实在不行，到时候咱们就买这样就得了。给这边也贴上，贴上了之后看的这些壁画呀，对吧？这些画呀，感觉还怪好看的。因为这个买了还没有多长时间呢。你看这样一贴之后，外面的人想看咱们车里面，他也看不清啊。这回咱们给被子再折一折，扣在这个后面就行了。这个车比我之前的那个电4轮车空间相对来说要大很多，然后就舒服很多啊。桌子放在后面的，给它抽拉到这个前面来就可以吃饭了。哎，你看简简单单的，它又是一顿啊。加上咱们也是比较喜欢吃这个零食的，整上这个大果冻啥的也是很过瘾的啊。直接给它搭在这个上面，吃完了之后抽拉的再放到这个后面就可以了。哇，一大盘哇！我从来没有吃过这么大的果冻，不知道好不好吃呢。等一下尝一尝吧。感觉桌子上面少了点东西，我看看之前好像有啊，给它也整上。这样一下咱们的小黄车就变成2次元了。你看这个灯光对着自己也是刚刚好的啊，想给它整上。就是现在这个车啊坏了啊，厂家说是联系技术人员，明天咱们再打个电话再问一问，看看我这辆车究竟能不能整好啊。这要整不好就麻烦了，
实在不行，到时候咱们就往山东那边跑一趟，因为我这个车呢就是山东那边造的啊，然后重新搞一套配置，给它升下级，再花点钱啊。不行就直接干到3000瓦电机，3000瓦控制器啊，3000瓦的那个牙包，全给它整大，这样去哪里应该都无忧了啊。今年西藏应该是去不成了啊，只能原路折返啊，可能要往山东走一趟了。给这大果冻打开吧，他也没有给我勺子，哇，这东西我不会吃啊，哈哈，你说不会淌水吧？先整一整，哇，给它撕一下看看，还有点难撕啊，哇，太紧了，真的，这大托盘一样，我怕洒的到处都是水，咱还是慢一点吧。下雨天听的这雨声太有这个感觉了，而且这个温度一下就降下来了，就是湿度有点大，身上感觉黏糊糊的。那不行，到时候开点空调看有没有除湿的功能啊，给它撕一下。好结实呀，根本就撕不下来。这是什么流氓操作？怎么粘得这么紧？我天了，太不容易了。你看这个地方都被我扯这么长了，依旧是没有扯下来。哦，那也太紧了吧！这样子别人怎么吃啊？已经出水了，我先嗅一口啊。没嗅出来。他说的是椰子味果冻。哦，看这味道正不正宗？哇，太爽了！哎呀，要是一大盘水，喝起来应该也挺过瘾的哈。你看看，哎呀，这个大果冻可以转过来转过去的，我不敢斜得太厉害，这表面一层还有不少的水分呢。太爽了。哎呀，别说，哎，这果冻挺饱，这肚子还是杠杠的哈。不光好吃，水分还多。我天，太爽了！直接上手抓吧。差点噎住了。哇，吃的有点快。哎，太甜了。哎，这边有湿纸巾啊，完全不用担心。这比住帐篷好的是什么啊？如果你住在帐篷里面，你吃个小果冻，有这个糖分啊，这睡一晚上之后全是蚂蚁。你睡在这房车里面，你就不用担心了。蚂蚁它是爬不进来的。